当官友子开始物以类聚，人以群分，圈子也就形成了。而他们通过得势得利获得的资源倾斜，也只可能给圈内人共享。久而久之，圈内额手称庆，圈外苦闷迷茫。如果一个人把官游子作为生存之道，就容易激发潜在的游性，走上从困惑到羡慕，甚至到效仿的趋同之路，滋长出更多官游子。这个是很不正常的。现在事实也证明了，白安培也好，秦光荣也好，这些问题在这种政治生态下，包括当时我只是一个处级干部，包括后部逐步成长起来，也受这个政治影响和政治生态的影响。如果你没有自律呢，就必然在皎洁当中嘛，在吃吃喝喝当中嘛，逐步逐步的丢掉你党性，丢掉使命嘛，会被这些腐朽的思想所侵蚀嘛，在侵蚀的过程当中，你逐步的走向贪图这个享乐嘛。那么这个过程当中，关键是自身没有洁身自好嘛，关键的问题是没有做到慎独慎为嘛。就是我的这个余毒思想在我头脑当中的话呢，我觉得还是比较这个比较深。长期在做行政工作的之中啊，只要结果好，就能一尽遮百丑啊，急功近利的为了出政绩，急功近利的为了把事情做完，就对一些这个行政工作的一些规章制度漠视它啊，逾越它，打擦边球，搞变通。